兄弟好，我是大鱼，今天给大家二次开箱魔豆的卡特第7的推土机，包装还是非常漂亮的。打开上盖，这个有一张卡特的贴纸。最早的时候，这个机器出来是没有贴纸，我强烈建议工厂做的这么个贴纸，因为一个推土机一个模型没有品牌和没有型号 logo 是很不好看的。先打开扬器，扬器这个我是升级了，原厂标配的呢还是那个富斯的 i6S， 这个大家要切记啊，给大家贴个图看一下。这是大鱼升级的扬器的主体，这是机器的电池，让我们给放一边。重点要看这个压油油箱的排气孔的螺丝，还有排气管，因为在扬器的，所以说这是个配件，这个要切记啊。当家自己买的时候，如果没看着，也不要着急，去扬器盒子里找就行了。然后呢，拿开上面的缓冲泡沫。为什么要2度开箱呢？现在这个版本的卡特第7就是后期出的，它的漆水，它的做工比原来刚上市的时候要好很多。现在我们把它取出，给大家看一下细节。机器大鱼已经把贴纸贴好了，可以看一下整体的漆水还是特别的棒，比原来真的强了非常多。发动机这里可以加水，它有冒烟的版本，是通过薄膜振动来进行防止冒烟的，挺好玩挺有趣的，而且加的价格不多，大家可以考虑一下。整机都是 CNC 的和金属的那种不锈钢的焊接，全车唯独的塑料就是发动机的内构和座椅，其他都是金属的，用料也特别的足，特别扎实。看一下机器的尾部，后面可以嵌东西，整体质感真的好很多。这就是大鱼2次开箱的理由。有兄弟们喜欢想看下期视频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